大家好，我是阿海。赛马，看到没？人人多不多来的？几班赛马？这会正在进行的是雕羊。刚问了一下，这个里面不让人进，为了安全起见不让人进。等一会儿要跑，比赛就在这个圈子里面跑。然后里面雕羊的时候也特别的危险，也不让人进。所以说雕羊这个场面给大家拍不上，等一会儿给大家拍一拍这个赛马的。雕羊看，赛马看，我们就来了。咱们自己马没有嘛，人家看一看。就是。嗯。等一会儿比赛。雕羊比赛。我们雕羊嘛。阿拉图，很帅的呢，最厉害的，最厉害的人，拿了第一名回来了。啊，他跑到国外去比赛，拿了个第一名。一匹，两匹，三匹，四匹，五匹，六匹，八匹，十，十一，十二，十三，十四，十五，十六，十七，十八匹，十八匹马在参加比赛。这会举行的这个雕羊比赛是正在选拔赛，就是一个乡里面的啊，每个村里都有一队人，我们那个村里面没有，有五队人，他们在正在这较量，就是也是一个淘汰赛。好马就是好马。哇，到最后的冲刺了，最后的冲刺了，刚才跑到后面的这一匹青马我跑到前面了。这人看的人比之前打比赛的人都要厉害，这小伙子第一名，这匹马是第一名。全部跑了几公里？十一公里吧，五圈嘛，是不是啊？四圈，五圈，跑了几个这样子？跑了是七圈。四圈。七圈七。十一公里。嗯。第一名的奖品是啥？多少钱？一千吧。一千。一千。一般跑长途的都是年龄大一点的马，像这个两岁三岁的马娃子都是跑的是速度赛。两岁跑不了长途啊！我也有一匹马呢，五岁了。嗯。训练呀。嗯。十一公里的第一名，首先就是马跑完比赛以后，就这样牵着它慢慢的走一走，转一转，让它这个慢慢的恢复下来。如果一直停在一个地方的话也不行。这个马几岁？四岁。四岁，哦呦，这个四岁拿个第二名也厉害得很啊！这个马，第一名九岁，拉的马，一直瞪着，喘气都嘴拉烂了，是不是？保住了，那是，就是把它控制的时候拉的时候，不要让它跑得太快，刚开始不能跑得太快，跑得太快到后面就没有后劲了，这样。第三名找不到了，去哪了？都特别漂亮，这些马。同时在冒气。好了，今天天气也特别好。今天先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点赞、转发和评论，拜拜。